汉高祖刘邦在芒砀山起义时，被一条大蟒蛇挡住了去路。刘邦借着酒劲儿，将蛇从中间斩成两段。此后400年的大旱，西汉200年，东汉200年，而将汉朝拦腰折断的人，正是叫王莽。如果你认为这是巧合，那么下面我再说几个。其二，火烧圆明园的罪魁祸首额尔金，3年之后，他的住所被雷电所击中，引发了火灾，因此他也葬身火海。第三个，隋炀帝为了争夺地位，杀害了他的亲哥哥杨勇。1000年之后，隋炀帝的墓却被一个叫做杨勇的工程队的老板给挖了出来。第四个，刘备建立的蜀汉被司马家族所掌握的曹魏所灭。自此之后以晋为国号的政权都被刘姓之人所灭。刘聪灭了西晋，刘裕灭了东晋，刘知远取代了后晋，建立了后汉。第五，北宋开国皇帝是宋太祖赵匡胤，第2代皇帝就变成了他的弟弟赵光义及其子孙统治。而南宋第1代皇帝恰好也是赵光义的子孙，可从第2代皇帝起又回到了赵匡胤的子孙这一脉。第6个，元朝有座宫殿叫大明宫，元朝被明朝所灭；明朝有座宫殿叫乾清宫，于是明朝被清朝所灭。这些个事情到底是不是巧合呢？真的很神奇。但还有一件事更为的神奇，那就是1973年马王堆出土的帛书版《道德经》，它历经1000年岁月的腐蚀，竟完好无损。据说我们现在看到的流行版《道德经》修仙部分已经早已遗失，《道德经》经过无数次被恶意篡改，已经面目全非。而帛书版《道德经》的出土，再一次让我们看到了《道德经》的本来面目。可对于帛书版《道德经》的出现，学术界它依然采取回避的态度，他们不愿意打破这长久以来的固有思想。为什么帛书版《道德经》明明已经出土，却从来未得到广泛的传播呢？就是因为很多关于《道德经》的固有理念将被彻底的颠覆。比如我们熟知的大器晚成，而帛书上写的是大器免成。大器免成是什么意思呢？有人说天生我材必有用，龙生龙，凤生凤。有才华的人天生就自带使命。而这里的意思是大器不必成器，器是生发万物的本源，而万物则是世间的各种事物。老子的意思是不要被万物所束缚，不要成为普通的万物，而是要追寻万物生发的本源。如果读成大器晚成，岂不是完全误解了老子的智慧？在中国古代，思想是上层阶级统治国家的重要工具，而统治者会根据自己的需求去篡改民众的思想。老子便是那个时代思想代表人物之一，所以最好的突破口就是篡改老子的著作。当我们看到真正的《道德经》之后才知道原来我们华夏民族的文化是强悍的，根本就不是什么不争无为仁义这些洗脑的毒瘤。所以这本书非常建议大家多收藏几本，无论是自己看还是给家里的孩子看，都是非常有帮助的。我就放在购物车里了。不仅印刷很好每一页还有翻译对比，也没有阅读障碍。